原标题：抗战中，此疆浴血奋战大半个中国，却因内战失利被老蒋逮捕扣押黄埔军校，可谓是人才济济，如宋希濂、杜聿明、胡宗南、徐帅、陈赓。除了这些，还有山东三李李仙洲、李玉堂、李延年，还有徐州三王王敬久、王仲廉、王家修。今天小熊给大家介绍一下徐州三王的王仲廉将军，他可是一位名副其实的抗战英雄。在八年抗战中，他浴血奋战大半个中国，取得歼敌无数。王仲廉毕业于黄埔一期，等他毕业后，有幸被分到学校的教导处任排长，协助陈果夫招募黄埔三期学员。后来王仲廉将军又从事情报工作，因天生不是干情报的人，因此王仲廉显得十分笨拙，后才转到驻战部队，参加过北伐中原以及围剿红军等战斗。在1936年2月，关东军向在扶持伪蒙，之前还有个伪满，都是因为张学良不抵抗而造成。而这次日军又想重蹈覆辙，但遭到华北第七军团傅作义的阻挠，史称绥远抗战。在这次战斗中，汤恩伯让王仲廉率部协助傅作义参加战斗，成功打破敌人的计划，赶走德王。这算是王仲廉第一次与日寇战斗，之后又参加了南口血战。不过此时与之前大不同，这次全面抗战算是爆发。也正是在汤恩伯的指挥一下，王仲又参加了南口血战。这一战比较惨烈，与敌军激战20天，我军伤亡6000余人，最后撤出南口。但敌军让王仲连一刻都没有休整，这时敌军又进攻太原，因此他又让蒋介石调往太原参战。尽管我军战士奋勇杀敌，但还是抵挡不住敌军的进攻，只能进行战略的撤退。随后汤恩伯的13军改编为22集团军，下辖13军、第52军、第85军，而王仲廉就是担任85军军长。1938年台儿庄战役打响，当时汤恩伯集团划分李宗仁第5战区，而台儿庄战役就是李宗仁指挥的一场经典之战，而王仲廉也因在此战中奋勇杀敌有功，授予青天白日勋章。展开全文，同年7月又参与了武汉会战。都知道后来武汉也没有守着，但不久又投入了随枣会战。这一战我军取得歼敌13000余人的辉煌战果，后蒋介石为了提国际地位，让全体将士主动出击，寻找约寇决战，史称冬季攻势。王仲廉之后又参与了枣宜会战，也就是在此战中张自忠将军壮烈牺牲。后王仲廉担任31集团军副司令，率集团军在豫南战役中重创敌军。等到了1945年的抗战局势已经发生明显变化，而此时的日军就像失去了爪牙，没有了虎牙的老虎再也动弹不了几天了。而这时王仲廉又在内门歼敌4000余人，史称豫西的北大捷。没过多久敌军投降，八年的浴血奋战终于以军取得胜利而告终。而王仲廉将军从1936年到1945年时间中一直与日寇作战，可以说是浴血奋战大半个中国，为抗战胜利做出重要贡献。然而在内战中的鲁西南战役中失利，被蒋介石逮捕扣押，也因此结束了几十年的军事生涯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